道结果的情况下，你就是会每天都会想着那个嘛，就是想啊，到底过不过得了这样子。所以当我就是收到 email 跟我说我通过那一刻，我大哭。我觉得真的就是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这句话虽然就是很常人都在讲，但是我觉得就是真的。我觉得不管你到哪里，都会遇到，总会遇到比你厉害的人。但我觉得遇到厉害的人，就是只有学习，没有别的。就是你学习到他身上的好，对自己也没有坏处。可能就是面试的时候，你在对话的时候，你要怎么说话？你比如说，你要怎么样才可以更展现出自己的优势？他们在问你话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去回？他们会觉得你这个人就是哦有自信，或者是非你不可的那种东西。这就是说话的技巧这方面，就是练习练的比较。我大哭，就是因为面试时间比较长嘛，就是整个两个月时间，你会一直等待着那个结果。不知道结果的情况下，你就是会每天都会想着那个嘛，就是说啊，到底过不过得了这样子。所以当我就是收到 email 跟我说我通过那一刻，我就是在房间里就是也不是大哭，不是那种哇的那种，是那种有点看着天空，不是看天空，就看着天花板，然后这样眼泪这样落下来，然后告诉自己这阵子辛苦了的那种，比较 drama 的那种感觉。